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那么上期呢，我们讲的五指的弯曲，这期讲这个五指的长细啊，粗和短。我们来看，在分析一个人的财运好坏的时候啊，可以从双手的手指的特点来看，也就是手指的形态啊。看手相当中啊，就有抓财手啊、漏财手之说啊。如果是手指外形比较糟糕的话，是很难通过个人努力获得财富收入的。那么手指的长短粗细啊，对于一个人财运有什么影响呢？啊，那么如果是有八字手相面相方面的困惑，可以进行关注啊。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首先一个，五指都比较长啊，像这样的五指都非常的修长，那么意味着其人事业发展的势头还是比较稳定的。在工作当中啊，这个有一些不会这个太多的这个意外或者变故啊。那么手指长的人性格都比较精明，头脑聪慧，善于变通，可谓是心灵手巧啊，很擅长这个抓住机会，一旦身边出现了好的机会啊，就有所收获啊，可以说是典型的智慧型的创业者啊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手指长但是如果是过于弯曲的话，就上期我们讲到的骨节突出，手指形态弯曲的话，意味着容易出现失误啊，所以呢不能够在工作当中啊过于着急啊。那么还有就是五指啊比较粗比较短的啊，像这种形态，五指短并且这个并非意味着个人缺乏这个好的工作机会啊，或者是说这个过于短的话，过于短视或者不够果断啊。一般来说，手指短的人性格啊是比较谨慎的，做事认真啊，颇为固执，看重自己的工作的成功率啊。他们效果不是很高，但是每一次出手都能够获得好的回报啊。不过如果是个人手指比较短，但是短而消瘦的话，说明啊其人缺乏心气儿啊，工作的时候呢缺少上进心，不是什么好事啊。所以说这种手指的人一定要手指短而且稍微有点肉啊，偏粗一点，这个是会擅长，一定要擅长学习啊，不断的提升自己的能力。这个人呢，这种人呢是属于运气型的选手啊，这个机会主义者啊，机会主义者，这个并不是靠智慧取胜啊，不像这个五指比较修长的人是充满智慧。那么五指比较粗的人啊，刚才讲的是短啊，现在讲粗啊。粗的人呢是性格比较沉稳啊，会选择一些符合自身特点的才能的一些业务啊，这人呢这个不适合承担一些经验不足的这种工作任务啊。如果是说工作经验不足的话，他们很难大展身手啊。此外呢，手指肉感十足的人往往是人缘比较出色啊，能够在工作当中获得他人的帮助，更是有机会啊赢得上司的认可。五指比较细的人啊，比较细，五指细啊不是什么好事啊，特别是在这个当手指当中，五指不仅细而且出现枯瘦、骨节突出啊，手指有缝隙的人，意味着其人事业财运都不够稳定。这些人在工作当中啊缺乏持久力，行动力很糟糕，一旦遇到失败呢就有可能彻底的沉沦啊。不过如果是女性有一些瘦而且长的手指的话啊，对于女性来讲啊，是意味着她们的财运会非常不错啊。好了，有关这个五指的粗细长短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啊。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，如果是有困惑可以进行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